我们家胖胖还坐够了，还坐够了，钻被窝了，看看看看，费劲巴力拱进被窝，现在已经睡了，看不看着？这晚上啊，骑着人家胳膊就开咬啊，咋那么烦人呢？给我吓得这心里跳的不行了。圣诞节的钟声在我耳边响起，圣诞节的祝福在我眼前出现。圣诞节的那天，有你陪伴着我，我相信有你。大王叫我来巡山，我把人间转一转，打起我的鼓，敲起我的锣。